越来越多只在那边洗澡了。你还没吃饱哦，大家都在洗澡哎。有没有听到一种类似打呼的声音？这好像是中间那一只黑色发出的声音，这个要鸡很快乐的时候才会发出的声音。可惜的是，它们快乐归快乐，可是还是不给我摸，真讨厌。哦，哎，这几只在爽歪歪，你还在吃？我看我帮你给下来好了。不过不知道会不会有反效果，反而把它吓到往深处跑。哎呦，这么警戒。算了。